暴雪来袭，电影《明天过后》的场景在真实事件上演。土耳其伊斯坦堡才刚经历超强寒流，又遇到黑海南下的暴雪侵袭。行人黑压压一片走在天桥上，这是当地35年来最严重的雪灾。有民众回忆，1987年的暴雪让居民1个月出不了家门。如今，当地人口大幅提高了将近4倍，快达到1600万人，雪灾影响程度更胜当年。为确保民众安全，政府呼吁大家不要外出，并一度下令下午1点以前禁止私家车开上路。看看路上的积雪，大量轿车动弹不得，抛锚，宛如汽车坟场。交通停摆，航班瘫痪，上千名旅客滞留机场大厅，不少人只能睡在地上，气得大声抗议。其实不止土耳其，这场暴风雪从地中海席卷到中东，希腊、叙利亚、以色列等地也遭殃。气象专家预测，雪会一直下到28号，提醒民众不要放松警惕。带新闻的追鱼编译。